这段时间我新写了一篇 rap 词，然后今天想，把它录下来，听一下自己唱的怎么样，检验一下最近的成果。这个词的话，有机会会给大家看。因为太热，所以把衣服脱了，现在有点冷。这是初稿，不乱，我自己都看不清。其实写这个词的主旨啊，就是其实从现在回望到以前的话，也是会发现是有会有进步的，并不是说一直都很差劲，就不能过度的去否认自己吧。还是要适当的去给自己一些鼓励，就这样。现在来讲几个故事。从前有个男孩很固执，他看起来酷酷，但外表像渴望别人的 push。他不愿再物质物质，也曾想出去出去。他开始拼命的努力，留下了足迹，在他走过的路子。他开始渐渐的孤僻，不愿再看那些被封闭，不敢做应试的努力，但无能为力。他曾经想过与现实对抗，尝试过更加盼望，将改变不了的现状，却心事在寒窗。看他的喜乐悲欢，没有习惯，跟我跑在街头，像为流浪过一般，就算破腰再穿了衣衫，只因我的心里的不甘。他不甘的天地的命运，则天要拼我的幸运，但这辈子没有幸运，就过一次要闯出的历史。虽然现在没有成功，但以后成功会变得轻松。成全前面变得苦痛，过了付出你根本想不通。凡事不能墨迹，一来就草皮皮，干嘛还搞了风衣？全新的危机。15 early， my AKA 取名为 Mr. Sorry， EJ Slay 让所有 haters run away。My team is best up， 我们拥有最棒的 backup， 最正装 diver， 准备土壤的可能由我们 cover。关注于 daily， 会有一天赚到足够的 JC 的 pay。让世界知道我心里的凋零，无数碰壁也要尝到最干净的蜂蜜，不愿做苦力，就握紧手中强制不乐比 REAP， 我的 feedback 是 BIG， 一直以来起早贪黑努力是我坚韧的武器。繁华中自律，落魄中自愈，没人能通我的压力，我的痛苦不想再，不是在封闭。破透过自己的路，就算低调低谷放光芒，我说我想走的，走我想走的，他们耳膜他们一路过都喊动我幸运流失的 flow， 我的黑我喊破喉咙的人让是地面拥有的 glow， 整个精神 no cannon， 没有准备结果只有 no caption， 我心如白痴像 person， 结果孤身从离职天使的成真，习惯了身不得冷落，但不敢随意的蹉跎，身为那中国的龙，中国的龙睁开世事的瞳孔。然后今天的这个拍摄的这个练习就结束了。如果大家觉得这个视频做得不错的话，求关注，求点赞，求收藏，求三连，就这样。来，这个最后的口不要重录一下，不行不行，刚没录好，笑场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做得还不错的话，求点赞，求收藏，求三连，最重要的是点一个大大的关注，然后下期视频再见。